嗨，我是小鹿。有同学问到，月季花、玫瑰花这种多层花瓣的花应该如何起型？我能想象到很多同学在画这类花时习惯一瓣一瓣的去描绘，结果到最后呢，花瓣画得非常的僵硬，整朵花看起来也不自然。今天呢，我教大家换个思路，不画花瓣，而是画花的暗部。我们先观察一下花的暗部呢，从花心到外围面积呢是逐渐增大的，间距也是越来越大，但是它的颜色呢是逐渐变浅的。此外，暗部的形状呢是相互交叠的，如果挪到纸上呢，大致就是这样括号型的交叠。如果用水彩笔来表现的话，可以让折角呢变得更加圆滑一点，形成两头尖中间厚的这种形态。掌握这个技法之后呢，就可以开始画玫瑰花了。首先找一支大号的水彩笔，蘸取红色加橙色，水多一些，开始画外轮廓。其实玫瑰呢不需要打型，如果非要打的话就随意圈个圆就行了，然后用大笔直接平涂一个轮廓，这种尖尖的笔触呢和一些留白呢都不用去管它，只要大致是个圆就行了，画的可以随意一些。接着呢，换一支小号的水彩笔，用红色再加橙色，还是刚刚的那个颜色也行，但这次呢不要加太多的水。调完颜色之后呢，记得吸干笔尖和笔杆上多余的水分，颜色呢要相对干一些，然后按照刚刚这个交叠括弧的手法把暗部呢逐一画进去。在玫瑰的最边缘呢也可以点一些这个重色。画完这一层之后呢，把水彩笔洗干净，用干的水彩笔呢吸掉部分的颜色。接下来呢继续来画重色，用红色加少许的紫色，重点加重花心部分的颜色。完成这些之后呢，可以稍微等它干一下，在等待的期间呢就简单的来画个叶子，也可以借助叶子呢来调整一下玫瑰的外轮廓。当玫瑰干透之后呢，再用刚刚的这个重色稍微加强一下花心的部分，到这里呢这个玫瑰就完成了，用时不到2分钟。更多的水彩技巧我都放在了我的水彩系统课程里面，这个课程呢分享了很多水彩的基本技法和底层逻辑，帮助你呢真正的理解水彩，能够表现任何你想表现的物体，而不是一味的照着教程死板的模仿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